马上就要到国庆小长假了，最近这些天呀，有很多粉丝朋友都在问老虎，我家里面有一个之前做过的一个音箱，最近啊看了你很多有关音响 DIY 的视频，我就想呢，在国庆期间呢，把这样的一个音箱呢重新的折腾一下，也就是说呀，通过升级改造，能够让自己呢几十年前亲手 DIY 的这样的一个音箱呢，重新焕发青春。这一方面是我们发烧友对艺术的追求，另一方面呢，是我们的一种情怀。因此呀，老虎决定呢，拍摄这样的一系列的视频，来指导我们的这个发烧友怎么样去升级这样的一些音箱，来满足大家的情怀和对艺术的追求。不管我们对音箱的知识了解的是深还是浅，当我们 DIY 这个音箱的时候，我们对它的效果也一定是满怀期待的。因此啊，我们在 DIY 的时候也一定是用到了我们能找到的最好的材料，用到了我们能够找到的最好的工艺，也用到了我们能够找到的最理想的方案。但是呢，往往呢，随着时间的推移和我们的这个欣赏水平的提升，我们呢对我们之前 DIY 的这样的一个东西呢，也慢慢的会觉得有些地方呢不够满意，那么就萌生了要改造它的念头。接下来呢，老虎将会从箱体、扬声器单体以及调整这3个角度，来对我们的这个音箱的改造和升级呢，来做一个综合的一个讲述，希望呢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说到音箱的箱体啊，它实际上呢就是一种声学的结构，因此啊，这样的一个结构，它一定要符合我们的这个声学所需要的一些特性和要求。绝大多数发烧友呢，我们制作的，比如说是导向式的音箱。那么这个导向式的音箱，老虎前面的视频也讲解过，它的本质呢，实际上就是一个海姆赫兹的共振腔。那么它的驱动呢，是由扬声器振膜的背面来驱动的，属于内驱动。那么它的这个低频呢，是从这个导向管辐射出来的。那么这样的一个共振腔在工作的时候呢，我们就期望啊，它的这个箱壁要尽可能的减少振动，因为此时呢，箱壁的振动，它势必会影响我的这个海姆赫兹共振腔的共振的效率，从而呢会对低音呢产生一个比较严重的影响。因此啊，当我们对当年 DIY 的这个音箱做一个检查的时候呢，我们第一步首先呢就要观察我的这个箱壁它是不是已经处理得足够好了。那么这个箱壁呢，它是不是可以做到在工作的时候呢不产生共振了？其实我们判定这个箱壁是不是不产生共振，它的办法也非常简单。那么我们把这个音箱呢，让它处在工作的状态，播放一些低频比较多的乐曲的时候呢，我们用手摸我们的这个箱壁，如果说能够感受到明显的震动，那么这也就意味着呢，我的这个音箱呢是需要做加强处理的。而此时呢，经过了处理之后呢，我们的这个箱体的低频特性也一定会上一个台阶，我们将会明显的感觉到我的这个低频呢会变得干净而有力度。那么我们还会遇到一些情况，比如说呢，我们当年的这个箱体呢，我是用实木制作的箱体，那么经过了这个长时间的这个放置之后呢，有可能这个箱壁呢会出现一些开裂或者是裂缝。那么一旦出现了这样的一些情况，这就意味着呢，我的这个箱体呢，它将不能够承担它应该能够承担的声学特性了。那么此时呢，我们必须要对这个箱体呢进行大的修复。如果说裂缝比较小，在不影响箱体强度的情况下，我们可以用呢原子灰这样的一些东西呢去填补裂缝。如果说裂缝比较大，已经严重的影响到我箱体的结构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老虎建议大家呀，可以考虑重新制作箱体。重新制作箱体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用密度板作为材料来重新制作箱体，因为密度板呢，它的强度也比较高，同时呢，它也有比较良好的内阻尼，它可以避免出现一些共振。那么如果说我的这个箱体呢，它的高度比较高的情况下，或者说它深度比较深的情况下，老虎建议啊，
在这个箱体的内部呢增加这样的一些隔板。当一个箱体内部呢它有了隔板之后呢，它的侧壁将会避免呢一个很大尺寸的这样的一个共振，从而呢可以极大程度的抑制这个箱体的低频共振，进而呢能够提升我们的声学特性。那么如果呢我当年制作的这个音箱呢它是密闭式的音箱，因为密闭式音箱它的这个工作原理呢是靠箱体内的这个理想空气气体的这个弹簧作用在我扬声器振膜的这个后部，对扬声器起到一个阻尼的作用。因此啊，我的这个密闭式音箱的箱体它首先是不能够漏气的。因此啊，任何的可以使我的这个密闭式音箱的箱体产生比较大泄漏的东西呢，都是需要避免的。这包括了箱体的裂缝，包括了我的这个接线盒和箱体之间的这种连接处，甚至包括我的扬声器和箱体之间的连接处，它是不是垫了一些胶圈，它是不是做了一些密封的处理，这些啊都显得非常非常的重要。此外呢，密闭式的音箱它对箱体的强度也是有要求的。如果说密闭式的音箱箱体有共振，同样这个音箱它的这个低频呢就会变得不干净，有的时候呢甚至会拖泥带水。对于密闭式的音箱而言，如果说要改善我的这个箱体的共振，它的做法也是一样的。比如说呢，我可以用一些密度板来做箱体，或者呢在箱体中间呢加入一些隔板，通过改善箱体的这个共振的这个长度来抑制低频段的共振。此外呢，在这个密闭式音箱里面呢填入吸音棉，也可以减弱箱体的共振，从而呢改善音质。但是它的这个改善程度并没有我将这个箱体完全加固之后的这种改善程度来的高，它只是会尽可能的接近这样的一个程度。我们还有的发烧友呢，我们的这个箱体呢它是迷宫式的或者是背负号角式的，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箱体内部呢它就会产生很多的这种隔板组成的这样的一个声音通道。那么随着箱体放置时间的增加，有可能啊这样的一些声音通道和箱体侧壁的连接处呢，它就会出现一些缝隙或者是一些裂纹。那么针对这样的箱体，如果说我们感觉到它的这个声音已经有变化了，我们一定需要呢将它的侧板完全打开，将这样的一些密封的通道完全的暴露出来，经过检查确认没有问题之后，我们才能够重新将这个侧板安装好。刚刚呢我们说到了密闭式箱体里面的这个吸音材料，这个吸音材料呢它首先是可以改善我的这个箱体的谐振的。那么如果说我是导向式音箱，那么导向式音箱里面呢它其实也是需要放置一些吸音材料的。这主要是因为啊这个导向式音箱里面，当我放置了吸音材料之后呢，它就会对扬声器振膜后面辐射出来的这些中高频呢有一个吸收的作用，这样呢就可以避免扬声器振膜后部的这个中高频通过导向管呢泄露出来。因为这样的一些中高频一旦通过导向管泄露出来之后，它的相位是和扬声器正面发生的相位是相反的。此时呢，我们在听感上呢就会觉得声音不干净。当我们在这个导向式音箱里面适当添加吸音棉之后呢，我们就会觉得声音会干净很多。当然了，导向式音箱里面的这个吸音棉呢，我们不能够填充的太多，因为呢，我的这个导向式音箱它是要靠这个箱体呢进行一个谐振的。当我的这个吸音棉填充太多的时候呢，它将会吸收掉比较多的低频的成分，此时呢就有可能会影响到我的这个低频的谐振，从而呢会对我的这个声音产生比较大的影响。因此啊，我们在导向式音箱的内壁呢薄薄的贴一层像海绵之类的吸音材料就可以了。针对迷宫式音箱或者背负号角式音箱，由于呢它是利用了1/4波长的理论，那么此时呢整个的这个出音通道之间呢它会产生一个驻波，那么这个驻波的这个频率呢它会是在1/4的波长，
3/4的波长、5/4的波长、7/4的波长等等等等，它都会产生这样一个谐振。那么此时呢，我的整个的这个出音通道呢，就一定要做吸音的处理。如果说我不做吸音的处理，整个的这个声音出来之后呢，就会有各种不同频率的这样的一个声音呢，在里面都会产生谐振。那么整个的这个声音呢，就会呈现出一个梳状滤波器的效应，听感上呢，就会带有一定的这种出音通道的这种声音。这个呢，是我们所不愿意看到的。当我们在这个出音通道的四周全部贴上一层吸音棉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确保呢，一些这个中高频的这种分量，它不会在这个里面呢产生谐振，而只有1/4波长的这个频率呢，会产生比较高的谐振。这个时候呢，整个的低音就会变得有弹性和自然。以上呢，就是关于我们自己 DIY 的一些音箱，它的这个箱体处理的相关的这个知识。那么后面的视频呢，老虎还会向大家介绍关于扬声器以及音箱调试方面的知识，敬请期待哦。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喜欢老虎的朋友一定记得关注老虎，加入老虎的粉丝群哦。咱们下期再见，拜拜。